洞见思想底层，诠释中国人上古时期的生命哲学。这里是最新鲜的中国文化节目《国学堂》，梁冬和你一起重新发现中国文化太美。是的，重新发现中医太美，重新发现中国文化太美。在过去的两周里面呢，我们邀请到从美国回来的美国汉唐中医学院院长、加州中医药大学博士班指导教授呢倪海厦老师，跟我们一起分享了从最经方的、最经典的从《伤寒杂病论》和《黄帝内经》看到的现代人的身体的状况。在上一周呢，我们只是轻描淡写的讲了几个不是那么重要的东西，比如说肥胖啊、这个痔疮啊等等等等，很多朋友关心。但是呢，它还不是最重要的问题。从这周开始，我们会接触到一些很严肃的问题了，那也是跟现代人的很多的这个可以说是西医里面不治之症啊有关的一些疾病，比如说心脏病，比如说癌症，比如说糖尿病，比如说红斑性狼疮等等等等。那这些话题呢，也是在上一次的时候，我在扶阳论坛上听倪教授用一天的时间和大家分析解剖的。那他也有无数的个案去证明他是如何治疗这个问题的。当时我倪师讲过一句话呢，让我觉得很诧异。他说他治白血病迄今未失过手。对啊。倪老师您好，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先。哎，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倪海厦。是，那我是觉得说呢，这个不管是怎么样哈，这个背后呢一定有它的义理在，就是这白血病到底是怎么来的，它有它的原理。那为什么现代人会有那么多的白血病，在以前没有那么多的啊？为什么现在有那么多的癌症，以前没有那么多？为什么现在有那么多的糖尿病，以前没有那么多？那这是肯定是跟当今的工业社会，包括当今的医疗体系，整个的西方医学或者现代医学里面的一些思路是有关系的。所以今天我们会比较严肃一点啊，跟大家分享这些话题啊。倪老师呢，在上一周的时候，哇，飙车一样的速度跟我们分享这些东西，有时候呢，我觉得稍微一分神都跟不上啊。所以呢，今天呢，我们还是要集中精力哈啊。如果大家觉得说呢，晚上听啊，这个有点精力集中不了的话呢，希望大家可以以后呢在网上再 download 下来，再慢慢听。好，倪师好，我们就开始了哦。好，开始。好，话说我们知道呢，现在呢这个心脏病啊是人类的一个很重要的杀手了。每年死于心脏病的人呢，可以说远远多于死于战争的人了。好，那美国呢有很多的心脏病人，最近呢我们可以看到呢，中国呢这个心脏病人其实越来越多。站在一个中医的角度，你是怎么样去解读各种的心脏病，又是如何解决这个问题呢？希望你给我们一下医案啊 ，case study 个案研究，跟我们分享一下。好，各位听众大家好，主持人好，对，在我们介绍这个之前，我讲个医案给大家听。好，大概在五年前呢，我们有一个病人，在他住在佛罗里达的西北角，那我是在东岸这边哈，在出来中央东岸这边，他开车开了四个多小时来找我。走进来的时候就一边走一边喘，同时胸口非常的疼痛。那病人坐下来大概46岁左右，我就问他，我说你怎么回事啊？他一边按着胸口一边告诉我，他说我动脉血管有堵塞。那有西医生呢，我有三根是100%堵到，医生要帮我做绕道手术啊，手术都安排好，都会签字的，都要做了。就做手术之前呢，要照惯例要查查看看我身体可不可以接受这种手术。结果医生呢一查，发觉到我两个肾脏，有一个肾脏功能完全没了，只剩一个肾脏功能。一发现到这个以后，当场就把我这个手术取消掉。好，因为医生告诉我，你运气好，在这种身体状况之下，你运气好的话，做完手术以后下来你就是洗肾，好，运气不好当场就死在手术台上，所以把这病人取消掉了。那取消掉病人没有办法回到家，朋友就跟他介绍，就说哎，你要到东佛罗里达找个达特尼啊，可以帮你。好，他就开了四个多小时车来找我。他还能开四个多小时车，算还可以，拼了，已经拼了，没有办法啊，拼了，好，拼了。对，他西医这种，所以西医很好玩。你动脉血管堵塞，西医说一定要做绕道手术，要不然做支架啊，做什么？可是呢，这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做到，都可以接受这种手术，而且真正做了这种手术，不见得保证你心脏以后没有问题。那这个病人进来了以后呢，我一看，当场就帮他下针。像我下很简单，像公孙那一关，像我们的天突，像我们的巨阙，像我们的关元，这是所谓的三黄穴哈。但这一套针法是在《黄帝内经》里面的。扎完针以后呢，我们在背后第四椎
下针，这个胸痛侧背、背痛侧背、心脏的绞痛的，当场针完它就不痛了。然后病人下叫二十分钟，原理是什么呢？针灸，这个针灸把气打开来。所谓气打开来，就是、我们针下去以后，它的血液循环会加速。好，那气，中医讲气，气走血才会走。一般的观念，中医的观念里面认为，气跟血差六寸的距离。好，所以气先行六寸，后面血就跟着来。哦，这样子。西医看只看到血走，看不到气走。哦，好，他只看到血在跑，看不到气，因为气是看不到的东西。好，而这个气是肺脏在管的，血是心脏在管。所以心脏如果没有肺在帮忙的话，这个心脏的血是不会跑的。哦，好，那当我们针下去，下了公孙那一关，这些穴道上面的时候，好，还有我们扎天突啊，扎巨阙啊，扎关元这些，人体的气会非常的旺，正气会非常的旺。针下去以后，这些气会集中在病态的地方，当场就把血管打通。好，那病人起来以后，然后跟我从我的诊疗室走到我们的那个柜台的话，是有一段距离的。那病人就直接跟我走到柜台，突然的话，我到了柜台后，他突然拉住我，他说：“哎，达特利，我刚刚从停车场走到 reception 的时候，我是每走十步我就要停下来喘口气，喘几下我才能走。那刚刚呢，我从你诊疗室跟你走出来，走到这边我是不用停的，直接走过来，我才发现到，哎，我不用停了，好。”针灸效果就是这么快。嗯，后来我就开了药给他，这药的处方里面，像我们用的川穹、丹皮、桃仁，丹皮桃仁呢是活血化瘀啊，川穹能够活络我们的血管啊。同时呢，我加一些枳实，枳实在经方里面用了很多。张仲景在经方里面遇到胸胀满的时候，都会用到枳实。枳实是一味什么药？这一味中药，实际上像橘子一样，小小的橘子一样。好，枳实。那腹满的时候，我们会用到白芍。好，但这是比较我们要讨论的《本草》里面的药性。好，那这里我们就告诉大家方子，我们当时开什么？那用了枳实啊，这个胸闷的现象就会打开来。好，那加一些我们的泻白，好，像泻白、像桂枝，好，哎，这些药，那配合瓜蒌实啊，好，瓜蒌实像瓜蒌实这个药本身，我们在运用在心脏冠状动脉血管好硬化，或者是这个动那个瓣膜心瓣膜闭锁不全，它的效果非常好。因为这种症状，我们在美国临床的时候，最大的优点就是，我很多病人是西医先检查过以后再来找我的，所以找我的时候，我一看他是西医，有西医的病名先在前面。嗯哼。但是我开处方不是按照病名来开处方，嗯哼，我是按照病人症状来开处方。嗯。所以对哪些人冠状动脉血管有硬化，哪些是瓣膜闭锁不全，它的症状是完全不一样的症状。嗯嗯。所以我们按照症状来开处方。好，当时病人的心绞痛得很厉害，好，但我就用那种丹皮桃仁啊来活血化瘀，好，用这种药。那这几味药很简单的药吃完，那病人又开了四个小时回到家去了。好，结果呢，大概十天以后给我一个传真过来，告诉我他服了药的情形。他原来在走路呢是十步就要停下来，结果他说上个周末他跟他太太在mall里面逛，他说我大概走了几迈，好，一点心痛都没有。好，病人是完全恢复的。那完全恢复的状态之下，我们还要中医可以做到预测心脏病。一个人要发心脏病之前，我前面那一集我就介绍过，我们有失眠啊、胸痛啊什么。好，病人这个心脏通通要没有，所以病人就算是能够走几公里，他都那个都没有心绞痛，也没有呼吸很短急促的现象之外，我还要求病人继续吃药，因为睡眠还不是很好。我们一定要让病人达到一个阶段，继续吃药吃到睡眠一觉到天亮，同时胸痛完全没有，手脚是温热的，好，大便回到每天都有正常的大便，到这个健康的症状出现了以后，我们才可以完全停药。嗯，在这个现象的话，我们可以当场下判断，这个病人绝对不会发心脏病。同时我也警告病人，如果你以后又开始失眠了，有胸痛，你赶快来找我，不要等到这个很后面的阶段再来找我。哦，对中医的话，如果对中医的健康的标准很明确的话，好，几乎什么任何的病，因为真理是正反两面的。这个健康的标准，身体的症状出现了以后，好，那我们可以用它来做诊断，也可以用它来做判定，说病人好了没有。嗯，所以呢，这个很复杂的问题，也可以用很简单的方法去做一些简单的判断。哎，其实呢，治烦和治简之间总是有某种呼应关系的。哎，稍事休息啊，马上继续回来。国学堂重复收听方式：中国广播网3w.cnr.cn 点播收听。网络参与：中广论坛 bbs.cnr.cn 国学堂专栏。欢迎发表您的意见和观点。
重新发现中医太美，重新发现中国文化太美，到底站在一个传统的中医师的角度，他如何看待现在这个生命杀手心脏病的呢？那个倪师啊，你可不可以给我们讲讲，到底现在大部分的这个心脏病是由哪几种糟糕的情况导致的啊？心脏病，我个人临床的经验看，哪几大类吧？对，我们分成真正的心脏病，真心病，真心病就是真的有心绞痛啊，比如说你有动脉血管硬化，堵塞的现象，你有闭锁不全的现象，但这些的病，真正的心脏病呢，这要怪到自己身上，第一个，你可能很相信，喜欢吃肥肉，厚味的东西，厚味的东西很容易累积在心脏里面，那运动又少，运动又少，那还有一种呢，也是这个西药的伤害。比如说那个瓣膜，尤其是瓣膜闭锁不全，像吃西药的止痛药，就会造成瓣膜闭锁不全。那还动脉血管硬化这种东西呢，比如说西医讲了胆固醇很高啊，怎么样？实际上动脉血管硬化跟我们人呢缺乏运动很有关系。中医认为说你要一定要多运动，运动是阳，运动就是阳气的。你阳不够的时候，觉得体力不够，你可能运动太少。那你要多运动，把体力恢复回来，这就是阳会回头，所以运动是一个回阳的一个动作啊。所以说这要怪到你自己身上，一方面就我刚刚讲的运动太少，吃东西吃的太油腻，那同时呢太相信西药几乎都伤害到心脏，还有就是这个疫苗一些抗病毒的药啊什么，很多都会伤到心脏。那中药来说的话，伤到心脏的药几乎都没有。而是一般医师不会使用，比如说大家认为是麻黄是心慰剂，实际上你不知道，如果麻黄的话，加了我前面讲的加了炙甘草加多一点，加了同等量的杏仁，不会有心悸的现象。那实际上这个你如果说真的了解这个心脏病的，像我刚刚讲的这个动脉血管堵塞啊，冠心病啊，这种动脉血管硬化，这个瓣膜闭锁不全，这些病实际上都可以治的，都有治的方法，而且可以用症状来分别出来看好了没有。比如说这个二尖瓣、三尖瓣闭锁不全，病人最明显的症状就是长途你一个飞行下来，肩膀就很酸痛。哎，为什么他这样会肩膀会酸痛呢？因为你在高空飞行的时候，你压力那个平地还是高空的压力不一样，压力不一样的时候，你心脏的血就很明确的这个血的流速会不一样，心脏就会第一次会感受到，但大量的血应该正常的话血会循环，但是呢，你如果瓣膜闭锁不全的话，有过多的血冲上来跑到肩膀，第一个上来就到我们可以感受到我们肩膀，因为动脉在上面，那冲上来血比较多，那前面的血还没离开，后面的血来太多，造成淤积在我们这个很多血淤积在我们那个肩胛的地方，造成肩膀会很酸痛，所以下了飞机喜欢按摩按摩一下，肩膀就很难过，这种都是心脏病的问题，心脏病的问题啊，都可以判断出来。那我们治疗上的话，像治疗这种瓣膜闭锁不全，这种瓣膜闭锁不全，以我到现在临床来看，都是西药造成的。本来我们不应该有这种病，对。那为什么会造成哪一类的西药会造成这样的问题呢？止痛药看的最多。最多就是止痛药，就我前面讲的 Vibrax 或者现在的 Celebrex， Celebrex 用了很多用在类风湿性关节炎上面止痛的药，就是用 Celebrex， 这就会造成瓣膜闭锁不全。原因就是我们心脏就好像一个，大家可以拿一个塑料盒，上面有个盖子，你如果旁边的温度压力都没有改变的时候，一个盖子盖在上面是很合的，但如果下面压力改变了，比如说你盖子在上面，你把下面一加压，结果盒子的形状变形了，本来圆形的变成椭圆形的，那盖子还是圆形的，就盖上去不合了。实际上圆周算起来还是一样大，但是因为下面的压力受到挤压，压力以后就盖上去盖得不合。而为什么会受到压力？就是止痛药西药造成的。止痛药为什么会对这个心脏有压力？那本身它，我相信这种药，与西药厂来说，他们最了解，比我还了解。因为很多他们西药是这样子它针对一种问题，它就是开发，比如说这个药能够止痛，它就开发一个止痛药，它就不会去想到说后面会闯出哪些祸，它不会去想的，就先用，先赚钱再说，有问题以后再说了。实际上他们自己都搞不清楚。在我认为说，西药就用它是一种化学的东西，合成的东西，它会释放水出来，水啊。所以你吃了西药以后就会释放水，就好像我们在高中初中的时候，你看到练的化学化学里面很多程式，这个 A 元素加上 B 元素的第三个新的物种新的元素会出来，后面都是 H2O， H2O 就是水。那你吃了这种止痛药的话，
是啊，都会跑到血里面去，它会脂肪都会进入血，那在心脏上面受了这个话是释放水出来，释放水出来本来这个水是在我们血管里面都很多水，嗯，哦，这样子才会软，才会软软化，不然太硬了嘛。嗯，那你如果水没有了，水跑到旁边就把挤压到下方，这水本来应该在心脏的组织里面的，嗯，跑到旁边把心脏挤压到了。好，那瓣膜就闭锁不全。哦，那动脉血管硬化也是，你不单单是说这厚腻的东西，那你如果说血里面那个管壁血管动脉血管的管壁里面的水分减少了，水分减少原因也是西药啊，这样就减少了，那慢慢就硬化掉了。嗯，就好像本来我们的米呢是刚刚煮完的米是新鲜很 Q 的，好，那你放久了以后，如果放到空气里面冷空气里面吹干了以后，变成硬干硬干的，为什么？水分少了嘛。那你要它变软，就要重新泡到水里面去。对，好，那西药就是吃下干掉了。哦，是个原因，要把水排掉了。哦，我认为就是水啊，哦，你认为是水，水的原因。中医的整个中医的理论，实际上讲水就是水气，就讲的就是气，讲的就是水。嗯，好，中医就是把它分成好气血两个大主题。好，所以西医呢只看到血，所以他们的验血报告从来没有看到验水报告。验气报告，验气报告，验水就是验水报告。嗯，那比我们人身上，比如你有100磅的身体，嗯，有70磅以上是水分，30磅是，但这水不见得是那个一滴一滴的水，对，也有可能是水蒸气什么的。对，水人在人体里面的水分是呈蒸气状态，是热的，所以你吐气的时候，冬天吐气的时候可以看到水蒸气从嘴巴里面喷出来，嗯，啊，哦，这，就是热气，嗯，啊，哦，这，就是热气。那你看到一个人如果不吐气的话，这个人肯定是外星人。这个装都装不了，对，哦，正常的人的话一定有气出来，那就是气，嗯，好，哦，那这个气很重要，因为这个心脏如果很好的话，气很足的话，我刚刚讲这个气是因为心和肺的交互作用产生的，好，嗯哦，就中间的火和金相互交互作用产生的热气，这个热气如果是很好的话，透达到四肢上的话，人根本就是没有癌症的。好，哦，这个气很重要。那你如果吃了西药，西药是性比较寒凉，嗯，那吃了药把水蒸气，原来的水蒸气变成寒水了，好，哦，变成寒水累积在身体里面。那真正的癌症肿瘤要成长的话，它就唯一是两个条件嘛，任何东西生长就两个条件，一个是水，一个是营养，嗯，没有水没有营养，东西不会成长。好，哦，这个问题就出在我们中医可以治疗癌症，可以，就是我们把冷水变成热水，所以癌细胞就得不到水的供应，还有我们食物的阻断，就是我们治疗癌症的绝对。关于治疗癌症的话题呢，我觉得很，它是太大的一个问题，我慢慢后面讲吧。对，关于心脏病的问题，你认为绝大部分的什么心绞痛啊、动脉硬化，都是跟这个跟西药是有很大的关系的。对，西药还有饮食还有运动很少，嗯，有关系。那像动悸、心悸，嗯，动悸的很快。那一般来说动机的很快，西医看到这种，这个心悸很快，我会跟你讲的心率啊，哦，就是 pacemaker， 好，哦，这个节脉接地器放到你胸腔里面，好，哦，然后放个电池，那跑太快或者什么，或者是跑太慢刺激你一下，好，哦，那跑太快发现一些药，用一些药物呢让心脏速度减缓，他们没有找到真正的重点，好，哦，心动悸的时候，这心动悸过去死了很多人，就发心脏病啊，走掉就跳太快。实际上就高血压嘛，对，高血压。那西医讲不一定是高血压，高血压有的高血压有动悸，有的没有动悸啊。那实际上会动悸的原因就是，我们比如说我现在拿一个橡皮筋，把你的手指头的小指头缠住，那你人体就会察觉到，哎呦，这一块地方血液循环不好，血液循环再不把血液打过去的话，这个指头就没了，就完蛋。这个心脏就会加速它的喷射的力量，把血希望把血挤到这个小指头里面来，保持它血液流畅，维持着小指头的生命力，这时候就会刺激它加速，所以加速一定有原因的啊。那所以心动悸的时候，在我们经方里面用的最多的是我们桂枝甘草，桂枝跟甘草。一般来说，我刚刚跟大家各位听众讲过了，一般现在温病派的看到桂枝都不敢用。他没有想到意大利人每天喝那个卡布奇诺，喝那个咖啡上面都撒了肉桂粉的，肉桂粉跟桂枝一样，如果只是桂同株树，桂枝是树枝，肉桂粉树皮而已，哦，那肉桂树皮的比桂枝还强，那桂肉桂都每天在吃的，桂枝有什么不能用啊，哦，那理论上怪不得喝那个卡布奇诺加桂粉之后人比较嗨一点，对，比较嗨，对啊，哦，对不起，那你说对不起，我们稍事休息马上回来。国学堂重复收听方式：中国广播网3w.cnr.cn/播收听，网络参与
中广论坛 bbs.cnr.cn 国学堂专栏，欢迎发表您的意见和观点。重新发现中医太美，重新发现中国文化太美，依然去来到国学堂，跟倪老师呢讲到了一个话题啊，倪海厦老师呢讲的一个话题呢，就是关于啊这个心脏病的问题。刚才呢他提到说桂枝啊，从伤寒方的角度来说呢，因为桂枝呢是解表的，它能够把我们的这个表皮打开啊，也加速了这个血液循环，对不对？那所以呢，西方人喝咖啡上面呢喷一点的那个桂皮粉，桂粉呢其实呢是能够令到我们的血液循环更快的，所以更兴奋的。对 ，OK， 那说回来就是说在经方里面呢，就是加桂枝之后呢，可以令到这个血液循环更加顺畅。对，因为桂枝的话你要加炙甘草，嗯，之所以会让这个桂枝甘草这两味药可以把动悸的现象、心悸的现象去掉，原因就是因为你桂枝下去的时候，桂枝是心肝发散的药，也就是说它能促进动脉血液循环。那你如果光吃个桂枝不行，好，跳得会很快，你要吃一个要配合的炙甘草在里面。那一般的炙甘草的比例跟桂枝的比例大概是3:5的比例，好，比如说桂枝是3000，我们炙甘草用5000。为什么是3:5呢？好，因为炙甘草要多一点，炙甘草炒过蜂蜜以后哈，变成炙甘草，那会入心，会保护心脏。嗯，好，它会对加强心脏的那个怎么讲？比如说，我刚刚讲生甘草的时候，它是对肠胃很好，但是你用蜂蜜炒过，它会变胃是苦味的。嗯，苦味的东西，所有东西你吃到天下吃任何的味道很苦的东西，都是可以入心脏的。嗯，那炙甘草跟黄芩、黄连不太一样，黄芩、黄连本身就是苦的，它就直接就入心脏。那炙甘草是硬经过我们认为火上烤过以后，它才变成苦味的，是烧过以后才是变成苦味的。一般来说，蒸煮过以后变成苦味的药，它到了心脏里面，它对心脏的结构就会产生很好的变化，而不是说只是补心脏。所以炙甘草本身对心脏结构非常的好，所以我们很有名的一个那个经方里面叫做炙甘草汤。这个汤一共有9味药，但是它是以炙甘草为主力。但这个汤其他的药，比如说生姜、红枣都用的剂量很少，桂枝啊、麦仁冬啊、人参啊，剂量都用的不多。但炙甘草要重用炙甘草，可能炙甘草要用了一两。这个药方呢，专门它的调变里面写心动悸，脉结带，就是心口产生悸动的现象，脉结带就是跳跳停停、跳跳停停的现象，我们要炙甘草汤阻止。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解读到炙甘草本身能够护心，能够保护心脏。所以我们在四逆汤，我们在救逆的时候，心肺衰竭的心脏快要停掉了，好，肾脏就已经停掉了，我们就马上要救逆的时候，我们只要心口有余温，好，这个时候我们用生附子啊、干姜啊、炙甘草三味要配在一起，喝到嘴巴里面去，药下去，心脏就开始跳，好，但是没有炙甘草不行。那你用炙甘草对它结构产生很好的保护力，同时能够让它结构恢复得很好，这个时候在配合上桂枝的时候，当初你动悸其实就是因为喷出的力量不够，喷出力量不够，心脏产生动悸是希望加强它喷射的力量，把血打到你指头间嘛。嗯，好，那时候这个时候我们把桂枝加进去配合炙甘草的时候，炙甘草保护它的心脏的结构，不会因为心动悸而有所伤害，这样配合的桂枝的时候，药力一下就打那个血就会打到我们的四肢末梢去，所以动悸的悸那种现象就马上就缓解。对，那我们听说的很多这个心脏病人呢，有几种情况，第一个是心律不齐，对，这所谓的心律不齐就是动悸了，对，对啊。另外就是高血压，高血压呢，血压很高呢，其实我们要去看到为什么高血压，哎，对吧？那就是为了不要把那个堵塞的部分冲破，对啊，绝大90%以上的高血压原因，临床上面我们在治疗的时候，它都是肾脏功能有问题引起的。哎，为什么呢？哎，因为肾脏功能出现问题，第一个影响了心脏。好，所以说我们所谓的，比如说以尿毒来说，嗯，尿毒肾脏功能不好了以后，这个尿毒毒素代谢不出去，这个毒素是顺着血液循环回到心脏里面，那就要去洗肾。所以洗肾真正的并不是说去洗肾，而是血液透析术，是把肾脏的血抽出来，把里面的毒素代谢掉，然后再放回身体里面去。好，这个是实际上是血液透析术，讲白一点就是等于是洗心脏，不是洗肾脏。哦，因为是这样子，所以说肾脏功能衰竭掉以后，你如果说你的再洗肾，因为洗肾对肾脏功能没有帮助，只是把肾脏功能没消失掉产生的毒素没有办法代谢出去的一些尿毒啊、毒素啊，
把它从用洗肾的方式，哦，用体外的循环的方式把血里面的毒素抽掉，可是这个对肾脏功能并没有帮助的，哦，所以洗肾洗到后来还是没有用，哦，那所以这个我讲这个洗肾的观念就是给告诉大家，就是当你肾脏有问题的时候，第一个就会影响到心脏，所以心脏大家看高血压不见得是心脏是有问题，而是原因出在肾脏上面。好，那比如说你肾结石，好，也可能引起血压很高，或者肾脏的功能阳不足，所谓阳不足是肾脏功能比较不够，这个时候也会肾脏里面的血管会比较小，嗯，血管比较小的话，那动脉呢进入你血管，进入你肾脏的那个很大的量的血进入你的肾脏血管变得很小，这个时候压力会回来，压力回到我们那个身上的时候，心脏就会受到这个压力，血压就会上升。所以中医看最清楚，西医只知道高血压，把高血压当病在治，而不把肾脏当病在治。所以他们在那个，他们不知道病因是肾脏，所以他们在吃西药降血压的药，降血压药绝大多数都是利尿剂。那这个病本来就是肾脏功能不全引起的高血压，那你在吃利尿剂的话，等于是告诉肾脏你不用工作了，我帮你小便就好了，你需要工作什么？好，结果肾脏功能已经不行了，再吃利尿剂，利尿剂让肾脏去睡觉，肾脏会退化得更快。所以吃很多人就是吃降血压药，吃到后来以后肾脏功能都没了，啊，越吃越高，然后到后来都洗肾，甚至会出现肾结石啊，会结石，会有结石，原因就是因为这个肾脏不工作之后，它功能不足，功能不足里面累积很多，就累积各种杂质嘛，对，里面杂质，那你如果懂这个会产生这个结石，那你避开这些，像那个你喝牛奶啊，好，避开吃钙片啊，好，钙片都会造成结石的。好，钙片不但不能帮助我们补骨，吃的钙片很多，累积在肾脏里面都是结石。现在满天铺地的这种补钙的药，啊，其实都是不对的，根本就不要补钙。中医以虚实来看身体的话，中医宁可认为你虚而不要实。你想想看哈，我们大陆上很多的老先生老太太住在山里面，这辈子他也没有听过什么维生素啊，什么钙片啊，什么这辈子没听过，他也没有骨质疏松症啊。前一阵子我还看到那个大陆寻奇他们报道，那个这个在黄山山脚下一个老太太100岁，她每天要爬黄山两趟，她爬一趟扛了30斤的米上去，爬一趟可以得了1块人民币的工钱。她结果他们去检查她的关节骨头啊，不但没有风湿关节，骨头都非常好，完根本就没有骨质疏松症。那你吃了这种钙片，这种人工合成的营养吃到身体里面去，不但不能把你的钙补起来，反而把里面骨头里面的钙打掉。哎，是什么原因？撞球，因为它的这个钙不是我们身体上能够适应的钙。嗯哼，就好像你拿榔头去打钉子，打到墙里面去，一打的墙越打墙就洞越多，打到后来就是骨质疏松症嘛。所以吃钙片不但不能补钙，反而造成很多的肾结石，反而更容易得到骨质疏松症。好，所以真的补钙最好的方式，我刚刚讲过，宁可虚不可实，宁可不足不要有余。好，这涉及到一个很深刻的哲学问题喽。对，啊，你不要喝牛奶，牛奶的钙不好，但喝豆浆很好。好，那诸位想想看，如果说你深入再去考虑一下，再多想一下，我们中国出了很多的官司，好像马王堆啊，里面出了很多官司，这个尸体都几百年，有时候上千年的尸体，埃及的木乃伊啊，有3000年的木乃伊。好，我们 X 光去看的时候，什么肌肉内脏都没有了，就剩下一样东西，就是骨骼还在。好，那请问你，这个人死了3000年，骨头都还在，现在人还活到骨头都没了，你想想看是怎么回事？因为3000年前没有钙嘛，没有钙片，没有钙片，没有钙片补钙啊，所以他那个骨头他现在还好啊。你看看马王堆出土的那个都好了，骨头都好了，那你现在活到了这个骨头都烂掉，你怎么还不能跟死人比呢？死人的骨头都比你好。所以从一些历史上的证据，这就是科学的证据啊！你明明就已经看到了，科学说我眼睛我只看相信我看到的，科学说你看到这个尸体了，死了3000年，死了700年，死了1000年，骨骼还在，这个怎么证明？这个证明的骨头是那个金刚不坏的，我这个就是搞坏的啊！这个是很深刻的一个话题哈，稍事休息，马上继续回来。国学堂重复收听方式：中国广播网3w.cnr.cn 点播收听，网络参与中广论坛 bbs.cnr.cn 国学堂专栏，欢迎发表您的意见和观点。
重新发现中医太美，重新发现中国文化太美，依然是有请到这个倪海厦老师和我们一起来分享关于从心脏讲到骨骼的问题。本来呢，我跟倪师呢在讨论问题说，怎么会有心脏病？结果由于很多倪师说呢，很多的心脏病的原因呢，是因为肾的问题。那肾的问题呢，又跟骨骼有关。然后呢，讲到补钙这个问题，刚才他讲到说，很多人的钙质疏松都是因为补钙补出来的。对，像我们在临床上面的时候，嗯，我们把病人肾结石清出来，嗯，然后开一些补阳的药，嗯，啊，回阳的药，让肾脏功能壮起来，嗯，壮肾的药，啊，病人，然后一些活血化瘀的药，像我们开一些，因为这个病人来之前可能都有吃一些西药，嗯，西药的话，利尿剂的话，不单单是把尿利出来，把血管的管壁都变薄了，嗯，因为血管管壁吃多了利尿剂以后，血管会变成钙化，嗯，很容易脆裂，嗯，好，所以我们让像去加一些药，像川穹啊，好。像活血化瘀，像川穹、丹皮啊、桃仁，然后补肾的，像我们的八极天呐，啊，好，肉苁蓉、熟地啊，我们家一些泽泻，好，这些药在身体里面的时候，它肾脏功能一恢复，肾结石排掉，然后血管管壁的那个软硬度回到正常，软化好活化的血管，同时呢，丹皮、桃仁在血管里面清，如果有一些淤积的东西，比如说你的胆固醇或者什么淤积在里面的油脂啊什么，给你清出来，好，血压就回到正常了，所以高血压。它是一个症状，我们一定要找到病因是什么，什么原因造成它高血压，把病因去掉。而现在的医学是大盲点，就是他不看病因，把你高血压就当成病，我们只认为是一个症状，但是他认为是个病，他把你当病在吃，每天在吃药，那你的吃了10年20年，你的病因还在那里，病因没有去，所以你血压从来没有降下来，这是最可怕的地方。嗯，好，那为什么要从来不要去想的病因呢？因为他知道，他如果大家都知道病因都去掉的话，有人就赚不到钱了。对呀，啊，也很有意思哈。你说中药有些，如果真的碰到好的中医哈，他给你吃的中药呢，心脏病吃了这个几副啊，就没有问题了。然后之后呢，自己能解决问题。而最好的西医，你看心脏病的药哈，他总是一直吃，就跟毒品一样，你不吃它就有问题。对，所以吃了还是会有问题。还有呢，西医的仪器，像 EKG 啊，还有一些 stress test 这种西医在检查心脏病的仪器，那都要等到发心脏病的时候才查到。啊，我曾经有个很好的案例，我一个这个有三个工程师，好，他们是一个小组，在那太空中心呢，是和一个电脑组，这个一个组的三个工程师，都是航太工程的专家。有一天呢，他一个38岁，一个40岁，一个42岁。那42岁这个有钱来找我，好，来说他打算你很有名，我知道你来帮我，我要帮我查看我的心脏有没有问题。嗯哼，我说很简单，我不用 EKG stress test， 好，你跟着睡觉，是胸口痛不痛，脚冷不冷，大便好不好，就结束了。他说我说你为什么今天来问我这个问题呢？他说因为一个月以内，我两个同事死在心脏病上面，发心脏病上面，这是突发性的。第一个呢，他每年都体检了，都认为他心脏很好，结果他有一天心口痛，痛得很厉害。他早上痛啊，他就开着车子到我们那边医院去挂急诊。那急诊科的医生查说，他跟急诊科的医生西医啊，跟他就跟那个美国人跟他说，我心口痛得很厉害，我认为我得到心脏病了。那医生说，哦，你怎么知道你得心脏病？我们看看 EKG， 看看 stress test， 看看你有没有。结果检查了半天说你没有心脏病，确定你没有心脏，你心脏很好。那他赶回去了，赶回去以后呢，到了当天傍晚以后，好，他开始痛得更厉害，痛得更厉害，呼吸呼不过来了。他又开了车子，同样开车子回到同样的医院，跑进去挂急诊的时候，又是遇到同样的医生。医生看他这次进来的时候，脸色已经淡青了，就喘不过气来了。好。他说医生，我正在要发心脏病了。这时候医生就赶快把他放在那个 EKG 台子上面，这个盒子啊，去供看他，就扫描看着呢。然后突然跟病人说，你的确有心脏病，真的有心脏病了。那病人呢，在那个台子上面的时候，回头跟医生说，用英文讲 I told you， 早上我就告诉你我有心脏病，结果你认为我没有，现在你看我发现我心脏病了。好，然后讲完这句话的时候断气，就死在 EKG 的台子上。好，所以你别的病，你说肝癌，很多癌还不是马上这个发现到，不见得马上致命。嗯，心脏病呢是最危险的，就是你等到西医你如果按照西医的标准嗯做的话，你要等到发病的时候才查到，查到的时候已经晚了，已经太慢了。所以发病之前，他西医认为没有症状，实际上有症状。
所以很多时候心脏猝死实际上并不是，只是用西医的方法来检测不到，然后你当你死的时候他说叫猝死。对，之前病人有症状，可是这个病人不了解中医，可以治疗心脏病，也可以预测你得到心脏病。那怎么预测呢？就是我刚刚讲失眠啊、uh-huh. 胸口痛啊，好，还有大小便不正常，大便不正常不规则，不是每天大便，有时候跳几天啊、哦。还有就是手脚冰冷啊，麻木刺痛，都是心脏病要发的前兆，心脏有问题的预兆、哦、那总体来说，当然我因为我们的很多的听众朋友呢没有那么专业哈，他没有办法分出那么多，总体上来说让自己如果出现这种症状，他应该怎么样去护理自己的心脏？应该要找中医啊、哦，因为你找西医，你跟他说你有这种症状，西医说你那啥，你看 EKG 你好好的，你不要去听你爱瞎说，根本就没有心脏病。好，当然你要知道病和病有病之前有症状嘛，所以当你有症状的时候，他在站在病的立场，病是之后，他进入立场去检查你没有疾病了、啊，那发生以后才有。所以你这种唯一治保的方式最好找中医，啊、嗯，最好找中医看。好，那对我来说是要预防你心脏病，轻而易举。我们人类死于心脏病的猝死是绝对不可能的，对我来说可以说是笑话一则。那你们又要找中医去看，一定有这个卧虎藏龙，很多啊、哦嗯，很多，对，一定，我认为一定有办法。对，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案。好，那刚才我们讲的这个心脏病的问题，哎，李师长，请问你怎么看糖尿病这个问题呢？糖尿病的问题哈，中西医的看法不一样。嗯。这个诸位听众可以拿两个杯子，一样大小的杯子，放一杯呢放满水，一杯放一半的水啊、嗯。然后你同样拿一汤匙的糖啊、哦，各加一汤匙的糖，同样的糖的量加到两个杯子里面去，啊，搅混了以后呢，各位听众想想看，哪一杯糖水比较甜？那肯定是半杯水咯。对，西医呢，它是唯识医学，它是只看半杯水，它没有看到水变少了。哦，所以西医都是验血报告，而不是验水报告。西医就研发一些酵素啊、enzyme 还是怎么样，进去把这个糖燃烧掉或者分解掉。实际上呢，中医的想法是把水加进去就好了。哦，它血补足，把那血里面的水啊堵足就好了。所以糖尿病我们叫消渴，就是口很渴，那因为你身体上缺乏了水分嘛，嗯，那你喝的水又没有办法跑到血管里面去，所以你喝一杯水就小于一杯水，对，好，就小便就排掉了，小便就排掉了，那这个水就不会停留在身体里面。哦，那我们身上的水，我们喝的水呢，跟我们饭食物里面也有水，嗯，你光喝水没有办法补足血里面的水，哦，所以说我们要吃食物，食物里面的水呢可以补足到我们血里面的水分，好，这是我们治症的方式。那你如果不断的用药物去控制它，压制去那个燃烧。或者是分解这个血糖，血里面糖的时候，好，就会造成血那个燃烧的那个残留物呢，通通会累积在脚上面。嗯，所以糖尿病人到控制的到后来呢，脚都是麻木不仁，有个伤口的话叫截肢啊，截到后来没办法截，那死的是非常惨的。好，那中医的方法把水补足了以后，好，同时让身体循环回来，病人多运动，好，那就把生活习惯改变过来，那慢慢用一些中药调理，它就会完全恢复到正常。这果然是一个策略上的不同哦。对，但是呢，就是说中医怎么能够把这个血管里面的水加足呢？用药物。好，我刚刚跟大家这个听众报告过，如果你光是喝水，这个水不会进入血管里面。对，好，一定要喝。我们吃食物，那中药本身就是一种食物。嗯，好，那中药经过蒸煮过以后呢，有很多那个止渴的药，比如说天花粉哈、哦，比如说西洋参、生地啊、这些东西都可以生津止渴的药。那加上我们一些如果燥渴的很严重的话，我们可以用大剂的石膏，用白虎汤，比如说我们石膏用到3两4两以上，好、哦、来止他的病人的渴。四两多少克？四两大概4×37嘛，120多克，120，哇、哦，那很大量了，140几克，哇、哦，很大量、哦，148克，哇、哦，很大量，等于150克，对，好、哦，起价。都起手啊，好、哦，那还不行的话，5两6两就一直上去了，好、哦，一般病人吃完，大概第一碗，第二碗还没有吃，饥饿的现象就减少一半。它原理是什么呢？因为白虎啊，它在这个地方的时候，白虎是寒凉的药，嗯哼，这个石膏是寒凉的药，下去到胃，你不断的吸收，你不断的一直在吸收，胃的消化太快了，所以你吃了饭吃不饱，一直要再吃，那寒凉的石膏一下去的时候，瞬间胃。温度下降，蠕动就下降，吸收率下降，胃的容积会缩小，速度会变慢，好，就吃一两碗就饱了，好，甚至有时候那个胃口会小到只剩1/4，有75%胃口都没了，好，病人
体重也跟着下降。那饮食上倒不必说真的要去忌口，你如果用药物去控制它，用西药去控制它，然后你饮食上忌口不吃那白饭啊白面啊不吃，好，这反而是得到相反的效果啊。反正白面白饭这些可以补足津液的，好，那你所以你吃我们中医就是采把水补回，就把水倒回那杯子水一样，嗯，增加那半杯子水。那我们这种方法是补津液的时候，你白饭白面还是照吃，好，然后多运动，日子久以后血糖就会恢复到正常。那会不会从另外一个角度上来说，如果我们的血本身的血流量大了之后，也有助于这个降糖尿病呢？有，血流量大就是要靠运动，中医所谓运动就是阳，阳气那个体力能够恢复的时候，你运动下就是燃烧，多运动的话就是燃烧你血里面的糖，好，所以我们有体力能够运动，就是运动状况之下，当你把多余的糖分解掉消耗掉以后哈，然后你慢慢就会恢复正常。你如果不用这种方法，你用控制的方法，到来控制10年15年，到后来都是截肢，到时候那个脚的循环会非常的差。哎，那比如说据我所知，这个血呢是晚上生血嘛，就肝生血，对不对？对。那是不是早点睡觉，在肝经帮助补肝经，也有利于这样呢？有。啊，早睡早起是最好的一个那个健康的对升血的一个观念啊。那大家如果说太晚或者是通宵熬夜的不睡觉，那血会丧失很多。所以你如果打个通宵麻将，第二天你看看那个脸上的气色都是比较暗的。啊、对，所以说要一定要充足的睡眠啊。所以充足的睡眠，那个半夜的时候，我们升血的还有造血，不但是造血升血，还有把血里面的毒素分解掉，都是靠半夜晚上的时候。什么时间呢？好、啊、像。清晨1点到3点是肝经气血流注的时间，这是肝脏最忙的时候，也就是说您正在睡觉的时候最忙的是肝脏一直在忙把血里面的毒素代谢掉。再到3点到5点那是肺经的时间，肺气流气进来的时候就是能够把我们那个血里面的精液能够补足，好，这个时候这个如果说两边都能够我们能够协调这两个脏腑，那清晨5点钟以后你起床，好，5点到7点进入大肠，你起床运动以后呢能够排便，好，把浊物排掉，好，就是新陈代谢的整个系统就会完成。嗯，好，那像半夜晚上的11点到1点就是胆经开胆经气血流注的时间，那胆呢我们大家都知道胆能够把肝脏里面的毒素好从胆汁排出来，那胆汁实际上是肝上代谢的毒素，那毒素这个胆汁呢循环到我们的进再从回头进入我们的小肠大肠里面，再帮助我们的食物消化，所以最好是11点钟逃到5点钟这段时间是在睡眠的状态，而且理论上应该是深度睡眠了，就最好是吧，因为你浅睡没有用嘛。对，你如果说这个睡眠是真正的睡眠，而不是说靠一些安眠药，所以说你如果说光靠安眠药，为什么我们中医不赞成西医呢？因为西医都会把水分解出来，那你如果吃了西药就控制血糖，那我们已经知道是身体里面的血里面的水不足了，好，这时候你再去吃西药就控制血糖会把血里面的水耗损的更多，所以你严格控制血糖的结果呢，血会越来越浓，所以最新的报道医学报道出来了，你如果血糖的太高，是你用严格控制血糖的方式反而非常容易引发你得到心脏病，这就是我们最大的这个好这个问题，现在面临到西医面临的问题，所以大家各位听众有糖尿病的问题的话，尽量找中医来看。哦，感谢，我相信呢，很多朋友呢理解这个道理之后，就知道说补足自己的血液的含量以及血液里面水的含量呢，对于整个的这个糖尿病的这个预防和这个康复呢是非常重要的。对，而不是说简单的刻舟求剑一样，把血糖里面这个糖呢分解掉，分解出来残渣留在脚底下，反而成更大的问题。对，而且引发了这个心脏的一个压力。对，你如果说你要。他那个用西药来控制血糖，然后呢你又忌口，忌口的时候你的白面白饭呢、都不敢吃，结果呢因为你一吃白饭白面的时候血里面的糖分马上增加，实际上你不了解我们需要糖，如果你不吃白饭白面你几乎没有机会恢复，糖尿病没有可能会恢复的。哦，要我们多运动，一定要运动、所以你得到糖尿病你要想想看你的生活习惯有什么不好，比如说你运动太少，常常坐办公室，或者是那个晚上这个睡太晚，然后吃了通宵，是不是吃了宵夜以后再去睡觉？这都不是，都不是正常的啊，应该有的生活习惯。好，所以宵夜一定要戒掉。所以刚才讲吃糖尿病，首先呢，先把脚底下那个糖、那个糖清掉，然后呢，这分别是上中下三焦的问题。但我们很多病人，我有病人常年的血糖是超过600，他吃了西药人就不舒服，不吃西药人很好。然后能吃能喝能拉能睡，
什么毛病都没有，就是血糖高而已，就是血糖高。那怎么办呢？他没有任何的问题啊，眼睛视力也很好，也没有白内障。现在很多人每天在控制血糖，西医说你不控制血糖，到后来严格控制，到不控制血糖，你以后会得到青光眼啊，尿毒啊什么。实际上你用了控胰岛素的，你用打胰岛素或者吃的口服的糖尿降血糖的药片，才会造成日后的白内障，日后的肾脏衰竭哦，并不是糖尿病造成的，就是治疗这个疾病的手段本身导致了这些结果。这些结果，你不治疗糖尿病，根本就不会造成什么青光眼啊，什么白内障啊，什么尿毒啊，不会的。那为什么会血糖高呢？那血糖高的话，我讲过，真正血糖高的主因就缺乏运动。好，还有一种是第一型糖尿病，所以胰岛素依赖型的，西医讲的，那就是胰岛素这个肾脏那个胰脏功能完全没有了，嗯哼，完全没有了。中医把胰脏叫做脾脏，归类为脾脏，嗯，完全功能没有了，叫终身打胰岛素，嗯，好，那为什么会没有？实际上就是那个疫苗造成，有的小孩子对疫苗过敏，打下去以后，第二天胰脏功能就没有了。好，就血糖就高了，就是很多特别小的小朋友得糖尿病都是因为这种疫苗的问题。疫苗的问题，小孩子疫苗会造成很多。哪几种疫苗呢？像打小儿麻痹疫苗啊，还有那种卡介苗、天花，很多疫苗都有可能。哪一种我不能确定，不能确定，因为病人都是发了病以后才来找我的。但当时他同时打了好几种疫苗，有三合一啊、六合一疫苗，我们也不知道其中是哪一种造成的。但是我可以肯定的就是，因为疫苗里面呢有个保鲜的东西叫做汞，那个汞呢，好，是一种用来专门疫苗保持它鲜，就好，等于防腐剂一样。但是汞的成分，你一剂每一剂都有含汞，好，那你汞打进一剂没有什么感觉。就是汞量不多，可是你很多的药剂通通打在一起的话，身体上汞就会累积很多，汞就是很大的毒素，好，一定是中毒，好，所以我这个对这个疫苗它里面的防腐剂的汞，我就完全的不信任。那现在很多小朋友都不得不打的，我从小在幼儿园、小学安排打这种各种疫苗的，哎，这种都不对，好，应该要改革掉，好，就古代的人没打疫苗也没事哈，在宾州 Pennsylvania 啊，好，对不起啊，对啊，倪老师，对不起，这个今天的话题呢，是听你这个思想飙车飙得非常猛，一不小心呢又是过一个小时，所以呢只能期待在下一周啊，再认真的倾听倪老师给我们去讲解当今现代医学所造成的种种，感谢倪老师，好，谢谢。国学堂重复收听方式：中国广播网3w.cnr.cn 点播收听。网络参与：中广论坛 bbs.cnr.cn 国学堂专栏。欢迎发表您的意见和观点。